So, 今天来介绍一下我们要做的东西，就是用机器来揉叉烧包的面团。因为首先就先讲一讲啊，先介绍你自己啊。有我该哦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明。Hello， 大家好，我是表弟。OK， so 今天我们开这个直播呢，有两个一就是我们会介绍。怎样用机器来揉这个面团？话说，为什么我们会介绍这个机器呢？是因为之前我每次做那个星期一、星期四的那个直播的时候啊，不是很想不开的用手来揉那个面团呢？对不对？所以很多很多你的粉丝就是他私底下就 PM 我，你可以介绍我，因为他们家里也是没有机器，他们讲你觉得什么 mixer 好，他叫我介绍。所以我就跟他讲，因为其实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啊，我其实使用这种 multi cooker 就是讲一家机可以做很多样不同的东西的，就是又可以揉面团，又可以做蛋糕，又可以煮饭，又可以切可以 blend 什么鬼都可以在一起啊，可以蒸的。OK， 所以我就很坦白的跟你的粉丝就讲，其实如果你问我的话呢，因为如果你买普通的 mixer 的话，他们是不够力的。尤其是那种揉面团的那种面包机也好，或者是那种 mixer 也好，也不便宜。如果你要买到比较好的，都要3-4千块的，才比较够力。然后，而且它揉面团的时间呢，也是相对的比较长的，有一些是10到20分钟。然后，如果它揉面团，它一定会产生热的嘛，因为那个摩托。所以，如果热来讲的话哦，会影响了面团的那个对质感。对，而且有些哦，热到哦，你要跟它 stop 一下，再来揉那个面团。所以，我就有介绍他们我家里其实有两台。不同牌子的摩的谷歌啦 ，OK， 其实两台我都一样这样喜欢的。但是如果你讲揉面团来讲呢，我还是比较推荐这个，因为为什么呢？它只需要3分钟就可以把你的面团揉好，而且你只需要一次发酵。如果你有就是有看我之前的那个直播的话，我手揉面团通常都是要2次发酵的嘛。你打好了那个面团，你要发酵一次，然后过后你再来 shipping， 然后再发酵一次，你才拿去烤。OK， 所以变成两次。所以这一个机器呢，它真的是会让我们很省时间。像嘉豪每次都讲的嘛，机器会让人家我们的生活进步。所以为什么我们现在就是大部分的人家里都有机器的？所以因为再加上就是有粉丝这样子来问了我过后，我这样子来介绍他们过后，他们真的有去买。所以就是这些顾客呢，有好几个啦，有好几个顾客。所以昨天。他们一看到我了，因为你一直强力推荐那个叉烧包很好吃，你们一定要做，一定要做。然后他们真的很紧张，晚上9点多，他们就 text 我了，就讲他们就讲，你可以教我要怎样用你的那个机器来揉那个面团嘛？多久？然后我就讲2分钟，他就是这样子照着下去2分钟，这么快啊？我讲是啊，他讲这样要怎样？我讲你包好了，然后你就发酵20分钟，然后就可以拿去蒸了。他讲可是为了要发酵1个小时。哦，真的吗？还一直质疑我，过后我就想到，哎，是都好几个顾客有跟我们买，然后讲真的，那个售后服务我这边还给不到他，因为我们这边没有介绍也没有用嘛，所以就变到就是公司在 support。所以过后晚上呢，我就打电话给老板，要亮相一下嘛。哈哈哈哈 OK， 今天我一个好朋友，OK， 我就直接打电话给他。表弟的麦没有开。OK， 我就直接打电话给他，我就直接跟他讲，哎，你没得空嘛？我想周末呢，我讲你可以过来嘛，因为我想要用这个机器来，就是做一次这个叉烧包，就是给我的有跟我购买了的这个 InnoChef 的这个顾客们所以今天我们会来一场。这样子的直播，然后来让大家也了解一下这个机器如何。我用工具来让你的对省时间、省时省力啊。来，可以帮我们分享好不好？可以我们推到我们现在1900人，可以多一点人吗？可以突破2000人吗？2000人，大家手力了等一下应该有2000人希望大家能给一个也给力我们今天我们有不一样的叉烧包的做法所以这个叉烧包就是刚才我先做一轮的，因为虽然是讲一次发酵也是需要时间嘛，20分钟，不可能大家看我讲20分钟是不是？所以我先做一轮出来这个叉烧包。所以叉烧来讲呢，其实很简单。如果有粉丝还不知道这个叉烧的 recipe 要去哪里找的话呢，
OK， 来，我就让大家看一看，当你来到我们的这个表弟好主义的主页的时候啊，因为有很多粉丝，他都会告诉我食谱哪里找，食谱哪里找，找不到，不懂要怎么找。所以你可以来表弟好主义，然后你会看到这个 photo 有看到吗？你按进去，然后你就会看到这个是昨天的这个叉烧包。如果你要制作这个叉烧呢，你就拉下去，你会看到这个叉烧有看到吗？OK， 表弟已经把所有的这个腌料呢都调好写好了在这里了，如果谁要那个食谱的话，现在可以 screenshot 啊。 OK， 可以 screenshot， 然后你很够味啊，对，你腌了过后呢，腌制了过后呢，你就放进去我们的这个 air fryer 啊， air fryer 呢你是220度烤10分钟，过后你拿出来再刷那个酱料，然后用200度再烤10分钟，再拿出来刷酱料180度十分钟，就是220、200，然后180度，这样子三个阶段 ，OK， 总共是半个小时。叉烧包的叉烧，对，叉烧包的叉烧，对，因为叉烧包的叉烧，我们不想要它烤过笼嘛，嗯，好，所以220、200到180 ，OK， 所以教好啊，教好，米奇今天。On Lee 是吗？对，那是我的一个好朋友 Adam 啊 ，Adam 啊。OK。啊 ，Adam。So 这个叉烧你煮出来了过后呢，你就跟它切丁，切丁200克。然后怎样煮这个叉烧的馅料呢？也是所有的食谱呢，你都可以在我们的表弟好主义的平台都可以找得到哦。OK， 你然后你就可以滑上去看到昨天 Vera 的这个食谱，200克的叉烧。OK， 切丁，然后你要加红洋葱、蛋粒，然后香菜、蚝油、海鲜酱、叉烧酱，一定要用海天的海鲜酱跟叉烧酱啊，那个味道才调出来就是 perfect 了啊。然后糖还有水跟马铃薯粉，然后你就煮到它，浓，很稠。OK， 这样。今天他有早上他有做一个，对，来看看一下。刚才我们已经煮好了，方法若做对。成功就绝对啊，就是 follow 你这样。因为等下我的那个包的那个粉的那个料就是等于做七粒，昨天美拉也是做七粒嘛，对不对？250克。对。OK。So Mickey is watching now 啊。OK。今天没有在做这个。先放住先，放后面先啊。今天由亚当代班。亚当啊，我们亚当。OK。So 话不多说啊，讲太久了啊，我们现在就要开始啊。So 这个机器呢，它还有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我很喜欢的，也我觉得很多粉丝应该也会喜欢，因为有了这个机器哦，你会减少问一个问题，就是食谱在哪里找 ？OK， 所以你会看到呢，这个机器呢最大的卖点呢就是它有 WiFi connection 的，看到吗？因为现在大家都是跑 WiFi 了嘛，所以只要它你连接你家里的 WiFi 呢，你会发现所有的食谱呢通通都已经收录在这个机器里面了的。OK， 所、so, 以今天呢，我们就会用这个馒头的这个 recipe。馒头呢，就是里面没有馅料的包子。如果你里面包馅料的话呢，你就是包子了咯。所、so, 以我们会用这个馒头的 recipe 来做我们的这个面团。OK， 所、so, 以如果你是在哪，你要去，你会看到我们的 recipe 里面呢，它有很多不一样的 category 的。OK， 有表弟好主义的，表弟好主义的，对，有，你会看到表弟的食谱呢，也有在收录在这个机器里面呢、啊。尤其是我们最喜欢的这个阿三酱 ，OK， 我的那个顾客啊，他买了扣哦，他就跟我讲，他讲他看到里面有这个阿三酱，他就跟着这样子煮，他讲哇很好吃，然后很方便，不用手一直去夹。这些都是我的食谱在里面。对呀、啊，这些都是你的食谱在里面呢、啊，因为他们公司有人是。可以上载那个食谱。我们在一年前哦，因为那时候他还没有出食谱，真的，他跟我收那个食谱。对啊，现在要版权费。版权，我们要跟你说版权了啊。那一次一起喝茶的时候，你有讲那个，跟你生什么名啊？辛迪，对，很多食谱。酱蒸酱酱跟阿三酱，哇！我说哇，你怎样会弄得这么好吃的？对，我说是菠萝而已，而且他有跟我讲。这样做，他给我试，哇，真的很棒。OK， 所、话不多说啊，我们如果做包的话，你来看到我们有一个 category 叫做 steam bun， 然后有 dim sum 或者是你的 traditional kuih， 所有通通都是在这个 category 的。OK， 这样你就去找那个馒头的 recipe。OK， 看到吗？你就按进去。
所以很简单，你就按这个 play 咯，好像你看电视啊，你不是有这个 play 的 button 的，你就按进去。所以它所有的材料呢都已经告诉你了的，你需要放什么，而且很好的是它里面也有磅秤。OK， 如果你有买我们的磅秤呢，你这个说你有两个磅秤可以用。Cindy is watching now。Hello， 钱先生，很久没看到我了嘞。谢谢你把表弟的师傅放进去。OK， 叫他 continue 再继续放。OK， 所以现在呢，我们就你看啊，他会跟你讲需要什么材料的。OK， 这样因为我们已经很习惯用了，你可以就是放20g 的糖。哇，这个我就第一次有接触这样的东西哦。有华语字，有华语字、啊。有，我们是双语的，有三语。现在他们还有马来文。OK， 20g 的糖啊，你看这边这个零啊，当我倒那个糖下去的时候，也是有秤的，对，也有秤。哇，宝贝，看到吗？它就可以称20g 的糖。OK， 这样你就减少了洗很多碗碗叠叠，当你做烘焙的时候。我们有三语啊，华文、马来文还有英文。OK， 所以如果当你第一次使用的时候你不懂，接下来还要放什么呢？很简单的，你就按 next。看到吗？这里有一个 next。好，我想你讲太多话了。谁？谁叫我讲太多话？Cindy 啊？不是。OK， 然后你就放那个酵母。我们一定要解释的吗 ？OK， 然后按 next。如果你不会的话呢，你就是一个一个这样子放咯。OK， 因为尤其是好像如果你想要跟家里啊有小孩子啊。你也可以让他们一起来帮忙你制作的。所以这个包粉呢，我需要250克。我记得两年前你的女儿都已经会用了，几岁啊？那时候的。两年前她不是5岁哦。5岁都会用这个机啊？嗯，有拍过 video 吗？她帮我们拍了不少 video。厉害嘞！我今天才认识这个真正的，就是我认识 Adam 已经是很多年了 ，Adam 也是。我的 insurance 的 agent， 我们的相处成3年了。那么后来他从事了这个生意，还有我有去看过他第一天龙进的时候，我还去支持一下的。对。然后我就看到说，哎，这东西我们喜欢炒菜的人，这个对我也没有用，但是对某些人呢、啊，真的是很好啊。一点盐。少许的盐。少许的盐 ，pinch of salt， OK。然后呢，我就按 next， 因为这个角度的问题啊。OK， 所以我需要水啊，水120克的水。OK， 水你也可以直接这样子放下去。哦。厉害哦。水这个针对那一些如果是完全不会煮的人的话呢，是很好用，非常方便的、啊。对，非常好。OK， 然后还需要橄榄油，如果你有猪油，你也可以放猪油啊，这个、是就是昨天维拉讲的，维拉的一个橄榄油。食谱来的呢？20克。那也欢迎我们 InnoChef 的用户进来看啊，怎么样做这一个叉烧包？对，叉烧包真的是它的叉烧很够味哦。OK， 所、so, 所有的材料放下去呢？所有的材料就是油、水、糖、yeast、面粉 ，OK， 你就可以把它锁起来。然后你也不需要会做什么的，你只需要按 OK， 它就会直接出这个 dough 的这个function出来了的，看到吗 ？dough 的function呢，就是 kneading， 就是揉面团。当我一按 OK 呢，你会听到它的声音，它会先前10秒呢。让你帮你搅拌均匀，它要让你搅拌均匀，然后才开始揉面团。听到那个声音有不一样吗？啊，所以我们只需要2分钟的揉面团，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面团揉好。OK。有兴趣要了解的人可以 PM。啊，你可以 PM。OK， 所以2分钟呢是揉馒头包子的这种的那个时间，因为包啊馒头啊它需要的时间是相对比较短。对。如果你是做面包的话呢，我们只需要3分钟就可以把你的面包团揉好了。一般上啊，如果我们传统做面包，好像昨天回来揉了，真的，我说你揉了不够久。我记得我小的时候跟我叔叔很会做包的，他的包啊拆半小时啊。
包他们就是拆着吃饭。你要出力，我就说，对，那这样拆，我说不过我，所以我昨天还是下去这个帮他这样拆嘛，就是拆面团呢、啊，这个要煮的，少了半个，少了做包的话，而且很多人问什么价钱。OK， 它的这个价格呢是6088，现在卖的价钱是6088。这个产品来自哪里？这个产品呢是来自西班牙，是整个是西班牙进口的，是整个西班牙那边 assembly 好、组装好，然后是寄到来的。是 fully import from Spain 的。然后它里面的食谱呢是uncountable 的，因为可以一直陆续这样子上新，所有用户呢都可以把他们的食谱放进去的。所以里面大概多少个食谱？现在有整十千以上，十千啊，有十千嘛，一千啊，手里啊，我讲错了，一千。你只是没有用一段时间罢了，不要这样。是啊，我是因为以前他的食谱是我在负责的。哦，原来没有长进。所以前面是以前他的旧公司的。OK， 你可以看一下这个。两分钟的面团揉好了的，看到吗？你可以看到吗？这能做米粉粿哦。它可以做米粉粿，里面也是有米粉粿的。所以它是很漂亮，很漂亮。这个是馒头啦，如果你是放那个有牛油的、直接手套磨出来的，看到吗？看到吗？哇！看到吗？够快，两分钟哦。对，而且它很好，就是很多 blender 哦。他们有一个问题，就是他的刀是拆不出来洗的，所以你用久了过后呢，里面呢清洗不来的话呢，很难免会有一些细菌滋长嘛。所以它这个是很轻松的，可以把你的这个刀拿出来的，整个拿刀完出来，整个拿刀完出来，然后你就可以很轻松的去清理。哎，这个好，哎，刀拿出来麻烦。其实有蛮多我们的用户正在看着的。哇。应该新人就没有看过我了。对啊，帮我们分享一下哦。OK。InnoChef 的客户们。OK。然后你看是不是很干净？我的面团打出来，是不是没有黏黏？OK。哎，这一台是6088啊。Yes。所以呢，你现在需要做的呢，就是我们就直接跟它稍微的整形一下。如果你们有意思的话，你们可以 PM 我们。对啊，等下我会回复你们哦，因为这个是需要比较多信息了解的嘞，因为毕竟价格不便宜啊。这个价格不便宜啊。对，所以如果你们想要了解更多才能下单的，我们不是这里要叫你就买，用巴士买才不是。我也不会叫你 A 一啦，这里啦，因为我也知道不可能的。OK。你要了解过后才买。我现在就要分个啊，直接分个60克，因为七粒嘛。OK。我就不用等它化哦，不用，直接就可以这样了，直接就可以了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揉出来的那个面粉呢是非常的细薄的，对对对对对，这个我有惊讶，对我来讲有惊讶。放住先，我先跟它稍微的搓圆。可以打肉吗？可以啊，全部都可以啊。它是其实它是一个 blender 来的，都是毛病方身啊。对，它是一个 blender， 它也是一个 cooker， 它是一个 steamer， 它也是一个棒秤。它什么都是啊。它少了一样东西叫 air fryer oven。所以你一定要搭配我们的 air fryer oven。有了这台来搭配我们的 air fryer oven 呢，你就是绝配啊。所以为什么我一直会讲air fryer 会让你打造无油烟的厨房？其实你搭配这个机器哦，其实是让你100%可以打造一个。陈斌，我很奇怪，你说你家里没有火炉的，对不对？对。他家里找不到一个火莱德或者火炉都没有的，我真的莱德都没有的。但是他就是完完全全靠这个这样的工具而去，我说这是要新时代女性啊。新时代。其实那时候他做馒头啊，做那面包用手揉的时候，我讲这么要这么样子。因为我给很多人笑，你知道吗？我就被很多我的朋友笑，他讲你家里不是有两台机器吗？为什么你还要用手？我讲因为不是每个人家里都有机器，因为我们现在是在不一样的平台，所以我不可以照我以前的那个平台来做，所以我一定要顾及那些没有机器的人嘛。所以今天刚好星期六，然后我们现在 MCO 也没有很多 walk in 的 customer， 这样我们就趁这个时间可以就是稍微的服务一下之前跟我买在就是表弟好主义的顾客啊，有跟我们买的。
我们就可以稍微来这样子来做一个简单的这个介绍喽。Service，OK。OK， 所以我就跟他美丽稍微的个滚圆，按圆它。可以包饭吗？也是可以的。包什么？哦，包饭啊！我跟你讲，等一下我介绍你，我给你看。等一下我先把它所有跟它弄圆先。包饭就是一流了，我跟你讲。这个哦，如果是你有那种diet control 啊，有一些人他们需要那种需要那种就是。有些人他们需要顾那个糖分啊，有没有？有些他们有一些 diet 的人啊，他们要顾那个糖分的话哦，你可以看哦，他有这一个，他有附送你这一个，这个我们叫网锅，所以你的米放在里面，然后你就放进去，然后你就加水，所以它煮出来的那个饭哦，它会跟你 wash off 那些淀粉。米饭里面的淀粉啊，多余的淀粉它会跟你洗掉，所以当你拿出来的饭呢是减糖了的。就是低糖的饭，饭吃多也不会胖啊。怎样吃多都是会胖的啦，不过是比较什么减糖哦，就是没有这么多淀粉。OK， 我们粮食全部都计较完了，对不对？嗯，对。对，我们粮食全部计出去了，你会在这几天里面收到了啊。嗯 ，OK， 所以现在我们就来包我们的叉烧包了啦。对，有人说包饭一流啊，非常好吃又健康哦。Okay， 对对对，小姐，你有一个白色的 plastic 跑进去粥里面了，不懂哪一个？那你不是那个是面粉来的，面粉来的，面粉来的，面粉来的啊，这边全部都是面粉啊，没有。对小姐、哦。没有那个什么 ，OK 我。对对对，小姐叫沈面啊，叫沈面、啊。大家都不记得我的名字。这个叫做脱糖饭锅。耶、yeah, ！脱糖饭锅，如果你在外面市场上单单这样子买一个，只是煮饭的那个啊，就要2000多块了的、啊。你揉面粉我包一下。你要包也可以啊，你可以帮忙我一起包的、啊。我玩的也是。很好玩是不是？昨天有我一点。这个哦，你看它等下很好包的，因为它不会太粘手。OK， 所以你就跟它擀平它。哇，这样就可以包了哦！这样就可以包了啊！嗯，回来还要去给他去吗 ？Where is my 面粉？哦、oh, ，我这样把它放过去啊。OK。其实它的做法是在于，因为我们在揉材的过程当中呢，它已经会帮助那个酵母发酵，所以这个时间会比较快。所以昨天回来还要等一个小时哦，要弄了还要等一个小时。因为它这个是天然自己发酵了、啊，发酵的对。就是好像你看我之前做那个菠萝包啊，很多料嘞。嗯，昨天微辣比较小啊，就是你这粉比较大个。在家就是要吃满满料的嘛。这个我要包啊，好像有水准这样我包，要拉一下哦。是不是？因为它很好包，是不是？嗯，很包。嗯。可以打多少的面团？今天我们打的是，我们是250克，跟着昨天微辣的那个分量的。微辣有加那个纯面粉，纯面粉啊，所以纯面粉。但是我因为我们今天 last minute 没有买到啊，所以因为现在 MCO 啊，很多人应该是在家里煮啊，所以我去那个 grocery 我经过、啊、全部在排长龙，我就放弃了。为了一包面粉去排队，我就不要了。值得了啊。OK， 但是对于Inno Chef来讲的话呢，一次啊 ，one time， 它一次呢最多是可以打500克的这个面粉的。但是只需要3分钟，所以你就打2次。对，它要打世界上最快的这个什么搓面团机。耶、yeah ！我跟你讲，神奇啊、你懂吗？我用这个机器哈、哦，我在家里做面包啦，我不会只是做一个面包的，我一定做3个。因为哦，它才不到10分钟就揉好了3个面团。哇，厉害！500克，一次可以打500克的这个面粉，而且只需要3分钟。可以讲市场上最短时间的这个揉材的功能吧。对。然后这个放了水柜哦，特别比较容易包嘞。对，然后你也是因为你的那个有打那个芡啊，你讲，因为刚才其实我一开始我煮到没有这么紧、然后比较少看到它讲没有，你要再煮给它浓稠一点。OK。然后好像会做包酱这样子啊。很厉害，我觉得你包到很美耶。然后你看呢、啊，如果我们在家做的这个，因为我们今天是用的崩干冻。用中筋面粉，如果你用包粉或者你用那个 Hong Kong flour 的话呢，它就会比较白咯，它的那个包
包皮，叫什么？包皮。我就是小的时候有。一个面团多少克？这个啊，60克。60克。因为打出来大概是420 gram， 所以我除七粒啊，所以是60 gram 呢。OK。煮饭最多什么意思？多少粒？四杯的米很够吃了的，因为哦，它的那个它是这样子满满一个哦，它是很 compact 的，怎样讲 compact 叫什么？很扎实，对，所以你倒出来哦，它是很够力多的。四杯米啊，应该可以吃7到8个人了噻。哦，四杯米可以吃多个人？四杯米不止可以吃。喂，这个呢是刚才水平包的。哦，现在人不吃高锅饭了，应该。啊。为什么？师傅表弟包的漂亮一点。当然啦，所以你们看我老板看不过眼，他讲哎，还是让我来包吧。你聪明，帮我包一包就要。这样子我们就很快哦。OK， 所以你弄好了过后呢，我们就有准备这个纸嘛，对不对？昨天回来不是想要放这个纸，所以你把它放上去，然后我们等下就要放进去我们的 air fryer 那边来发酵20分钟。OK， 如果你室温的话呢，你就是要放到双倍大嘛，你不懂，你很难掌控它的那个发酵的时间，对不对？所以你等下就可以利用我们的 air fryer oven 里面的发酵的功能40度来发酵20分钟。好，如果你们对于这个 InnoShow 有兴趣想要了解的话呢，可以问写上你们的这个讯息啦，等一下水妹会去，我会去看呢、啊、对，可以 PM 我们啊，或者是去那个你的 page， 去我的 page， 我的 page BDI signature.com。等下我的手干净的时候我才show你们啊。这个你包。哈哈哈哈，你要给我献丑。不是啊，丑妇也要献骄傲嘛，对不对？原来。我看你包了几个，我应该有学到的。因为表弟他的拇指哦会压着那个肉，不要给他跑出来。你这个怕手肮脏。是这样的没？我都已经是不大会包了了。昨天维拉包的就很漂亮。嗯，他那个是。他练习了很久啊，是没有，因为他有名师。没有，有很多粉丝很想念 Mickey 啊 ，Mickey 要等今天晚上9点的时候。今天晚上天啊。哦，应该是客串。嗯，因为 Mickey 讲星期六你不要来吵我了，我晚上还要做深夜厨房，还想你放过我吧。好。机器说：“如果20根分量搞多了怎么办？再拿出来咯。”拿出来啊。嗯。其实你不会倒多的，因为你一开始用的时候你会很谨慎。嗯。嗯。这个是智能厨具的。智能厨具。对。它可以冒。煎炒。它除了不能炸跟煎之外呢，它都可以。所以为什么你需要我们的 air fryer oven？那个是可以帮助我们家庭啊，就像我们说，有的时候我在 condo， 对不对？我们在住在一些我们 condo 就是不想要油烟太多，不想要太多油烟的话呢，这个机器就很就很适合。嗯，好像很多我是每次讲啊，你的厨房越漂亮的话，你就越不会煮菜，因为你不舍得弄肮脏。对，不舍得弄肮脏。你看我在这里，我就很少煮菜，为什么？因为我每次跟表弟讲，我讲我家真的没有，我讲我不会这样子煮，然后他就很好奇我到底是怎样过日子，是觉得我不会过日子的感觉，他什么家里都不会的。因为我们已经很习惯用机器了，我已经用这种机器已经7年了，从我怀孕开始啊，就有人介绍我，就直到今天了。啊，真的，所以你我是还也是会，你讲传统来讲，我还是可以，只是。选择还是又会用机器啦，像那天哦，我真的是太累了，想到哦回家去煮东西，等下你还要再骂，因为你很轻松，是因为表仔在后面帮你善后嘛，对不对？像如果是我自己在家煮啊，我还要自己善后啊，哇，我想到我就太累了，所以我都是用机器。这个我可以讲一下哦，昨天维拉做那一个包的包，我们叫包炉包皮啊，其实做包皮你会看到一大堆东西吗？嗯。啊，我还帮他说，你看我发现到这个东西只是一个机器这样子搞定了，而且这个还有 auto wash 的，我们把这个刀放回进去，说你看它其实也没有很肮脏啦，对不对？OK， 所以很多人他
他用，但是他们还有一个最大的烦恼，就是很多人很怕清理，很怕清理。所以你放回进去，对，你放回进去的时候呢 ，OK？ 可以炒菜吗？可以，可以炒菜。而且他这个是用最新的 technology， iHash 那个四季豆，对吗？我们有炒过四季豆给你。对对对。刚刚还是你炒的，你知道那第一次这个门哦 ，Chef One 那边的时候，就是炒干贡。对对对对，我们的 launching 的时候。我 supply 啊，炒不来加拿，三八不来加拿，就是在这里炒。我第一次还是搅碎。就在这里，对，没有想到你们两年前就已经是同台了，是吧？其实我们认识，其实我们已经认识很多年了的，你知道吗？那是我印出来的 agent 来的。OK， 所以你只需要把里面装水，看到吗？盖到它的那个刀足，你就可以在这里清理了的。OK， 炒菜完全就是用里面的刀足，不需要做任何的。对，不需要换刀的，因为我也是知道很多人他很怕买一个机器，很多的不同的刀给你，然后你不懂要怎样用，所以那也是一个问题。所以你刚才看到的那把刀呢，无论你煮什么，它都一定是在里面的。OK， 它都一定是在里面的。所以现在我们要怎样清洗呢？你直接按，看到这里有一个凸波吗？你就直接按这个凸波。应该是听到我的声音吗？是，而且哦，你看啊，这个，哦，太大声了。OK， 所以你等下我再示范一次，我按哦，因为我怕太大声，然后你们听不到我讲什么。所以你会发现它很安全的，它的水是不会喷上来的啊。所以有很多人会很担心这种机器会不会使用的方面呢？等下不安全呢、啊、还是什么？所以你会看到它这里是 double lock 的，如果它没有 lock 的话呢，它是不可以启动的。OK， 它一定是要 lock 掉它，它才可以启动，而且它的水是不会喷出来的。它这个瀑布的概念，我这个是大概洗了两次嘛，其实你可以洗五次啦 ，OK？ 你就把我把这个水倒掉哦，基本上它是已经是蛮容易清理了的，你只需要这边稍微跟它拿一个刷子这样子跟它擦擦一下，因为面包怎样都是有粘性的、啊，对，没有如果你再打多一下，对，它就很干净了，看到吗？它就是这么容易的清理，来自西班牙的啊，这个、嗯、啊，来自西班牙的啊，对。所以现在呢，因为我们还要等那个包再发酵嘛，然后它的成品出来就是这样子，然后啊、我们因为想要给大家看一下要怎样蒸啊，等下要怎样蒸、嗯、？OK， 我有看到一个message 啊，它是讲可以用你自己的那个 recipe， 不一定要用我们的 recipe 的，因为它只是一个机器，它只是帮助你做那个搅面团的那个动作，所以你可以用你自己的那个分量，然后放进去我们的这个料理机里面，然后呢，你就选择，你看到这里有一个木棍吗？这个就是很简单的啦，看得到这个木棍的话呢，就是。揉面团的这个 icon 啊，你就 set 时间，然后两分钟，然后你就可以按这个揉面团的面键，你就可以打面团了的。这个是 Inner Chef Touch 啊 ，OK， 我们只是帮就介绍一下，因为有很多粉丝看到我用手来揉那个面团啊，他问我你可以介绍一些 mixer 给我吗？我们想要买 mixer， 所以因为如果你讲便宜的 mixer 的话呢，它的那个效果。不如不要买 ，OK， 倒不如不要买，因为你问我的话，我是觉得要买就要买好一点的，因为它是真的是可以让你用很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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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这种是一直叫人家花钱的人来的。所以这个哦，它还可以蒸东西的，所以它还会附送你这个蒸架、啊，嗯，所以你就可以直接放在里面蒸。所以它有两层。没有蒸。水在这里呢。对，水在下面。哦，原来这个都可以蒸啊！你看我真是，哎，慧红有跟你们买一台啊？有啊，他红蓝有没有？好像没有两台。因为他有一个很厉害煮的爸爸，他没有什么需要煮。他都很少在家里搓，他这个老这个是，打蛋白霜要几分钟啊？这个？我忘记了，我太久没有做 demo 了。等我回复你啊，等下我看一下，如果打那个 whipping cream 就很快。
几秒就打好了，不用一分钟。对，如果你的蛋白是要看你的那个蛋新不新鲜啊。好，这个蒸锅呢也是 stainless steel 的、啊、对，它整个是 stainless steel 的，你会看到它整个是 stainless steel 的。 OK， so 你还可以蒸两层哦。 OK， 我们就放上去，然后呢你可以冷水直接蒸的，因为包跟那个馒头哦，因为它可以让它慢慢蒸的话，它会发到比较美的。如果有些人的习惯呢是先要把那个水煮热才来蒸的话，这样你就煮热才来蒸啊。但是我通常我用这个机器，我是直接18分钟蒸就可以了的。蛋白少过3分钟。OK， 它这样子就可以了。然后呢，你就 set 18分钟，看到吗？它这个是分钟。然后呢，用120度，因为它最高是到140度，所以为什么讲没有油烟？因为油通常呢，它是那个它是超过160度啊，那个油才会挥发嘛，是不是才会变质啊？所以才会产生油烟。所以这个机器呢，它是不会产生油烟的。所以现在呢，就是我们在蒸着这个包了，嗯，叉烧包，嗯。所以在你的家里，如果很喜欢爱清洁的话、啊。厨房又很美的话，这一台是你的必需品。对，所以你看我们是没有弄到乱乱的，有没有看到我们整个直播是不是没有乱乱啊？等下也很好清理。你看今天的做的叉烧包跟昨天是昨天吗？昨天晚上，昨天晚上维拉做的叉烧包，维拉还要先做便便给人家看。对，我也是有做便便一轮啊。啊，当然你这个真的啊，什么？刚才我们4点开播是吧、啊？我们4点开播，现在几 点？来，我看一下。5点。现在5点，1个小时，1个小时加18分钟，你就可以从揉你的面团。因为一开始你讲很多话。哦 ，sorry， 现在就1个小时啦。OK， 我们 discount 给你啊，18分钟，1个小时，从你揉面团到你包叉烧包，到你发酵，到你蒸，到你等下可以吃，1个小时。看你个人的喜欢啊，你买什么东西的话，只要你喜欢 ，OK 就可以了的。你买东西不需要听太多人家的意见，最主要就是你自己买的开心，然后你有用到，或者是你就算你买了，你放在那边，很多人都跟你讲你没有煮的了，你买来做什么？但是这个是我一直秉持住的一个信念来的，就是我有用到，我要用到它的时候它在。这个就是我买东西的原则。我人第两年。直接对 Inno Chef 啊。对，直接对 Inno Chef 啊，有什么事找他就好了，不要来找我们啊。我们下次也顺道介绍有这样的产品。对啦，有这样子的产品啊，让大家了解啦。We got sell Inno Chef. OK， PM 啊，等下我会 PM 你啊。因为要了解更多，你才可以下单啊！不要麻麻糊糊下单了、啊，这个是表弟今天讲的，要精明消费，要货比三家，要货比三家，对，货比三家是你的 slogan 来的。刚好市场上就有三家，做帮人家打广告。没有啊。InnoTrip Blender，InnoTrip 就是一个 blender 了。对，它是 blender 来的，它是一个可以煮饭、可以揉面团。可以做蛋糕，然后可以什么？还可以什么？你太久没有介绍。可以蒸东西的一个 blender， 我太久没有介绍了。我第一次吃他们煮的东西，这是什么马来风光？嗯。那么你们这第一天我而且他这个哦，他你是不是对那个马来风光念念不忘？是不是因为他包厢的很香？啊，包厢的时候奇怪哦，这样机器可以跑到啊？嗯。马来餐直接在那边炒啊，直接那边爆香，我这个直接那边搅。对，因为它的这个哦，你会看到它的这个设计啊，它的这一边哦，这整一圈哦，都是 IH 的那个加热。IH 哦，大家懂什么是 IH 吗？应该很多人都懂 IH 是吗？不大懂，你解释一下， okay, 我都不大清楚。IH 哦，其实它是一个算是最新的那个热发热的一个 technology， 因为传统哦，好像可能大家对 IH 的那个印象啊，最多就是饭包。嗯、对吗 ？IH 饭包，对 IH 饭包，所以为什么 IH 饭包它卖比普通饭包还要来得贵 ？OK， 就是因为普通饭包哦，它的那个加热啊，它是从底部开始加热的，所以有时候如果你的水分不够啊，你会发现你的米上面是生的，就是它熟到不完全。OK， 所以 IH 饭包为什么它卖得贵？是因为它的那个热啊，它是360度加热的。它是同时间360度加热，所以你的米粒呢，每一粒呢都是同时间受热均匀而熟的。所以为什么它的饭包可以卖
比较贵。刚刚出产的 IHR 万邦啊，电饭煲啊，对，卖3000到在日本卖3500多块一个电饭煲，但是东西都是这样嘛，但普遍了的，它就会价格会比较相对来比较低的。所以这个 IHR 呢，就是360度同时间受热的这个这个科技啊，就是应用在这台机器里面的。所以为什么表弟讲他的那个马来风光爆香到特别香，就是因为他的那个整圈啊，这个都是他的受热范围啊，他的那个爆香啊，他自动在里面爆香，你只需要把你的材料丢进去，他自动帮你 chop 好了过后，你直接加油，直接跟你在里面爆香，然后直接把菜丢进去，他直接在里面帮你煮好，然后你倒出来就可以吃了，而且是无油烟。改次我们要做 service 的时候再秀给他们看，这样OK。其实世界上没有贵的东西，只有我们买不起的东西，所以我们可以只能讲这东西是高贵还是什么。所以表弟讲的话呢，这个东西没有贵的。对了，只有高贵啊，是说它没有贵的吗？你说为贵的话，很多人一家里就两架。哎，低调。其实这个 MCO 从去年开始啊，这种智能厨具的市场真的很多人。对。就是在 InnoSet 也生意那个时候也做到乒乒乓乓，那个 MCO 我说也蛮多用户进来看的，低调一点。像我老板那个时候，哎，怎样，你生意有影响吗？不是我 MCO 不，我们业绩更好哦。我说 MCO 呢，那个时候蒙查查，我的老板上他打的 InnoSet 先方针来的，哎，哇，一样是某地谷歌啊。OK， 这个就是我们的包。其实现在比较少人比较了，真正比较多是两年前我们一开始来马来西亚做的时候啊，很多人比较，但是过后的时候呢，因为我们各的好啦，看你哪个适合你啊。然后有很多的用户在帮我们做转介绍，然后用的很开心。OK， 我的手心接的，因为刚刚洗的啊。要这么伤害老板，我没有夹子哎。我有夹子，不是就拿上来，就拿上来就可以，这么我这么笨的。请问5月21号下单几时可以收到货呢？5月21号的下单什么刀组吗？还是你的量尺？量尺的话，应该我们都陆续都已经发完了的。OK， 就是要等那个你的我们的 courier 就会送。你如果你在吉隆在西马呢，一般上在一个礼拜里面就收到货了。那我们的那个如果你昨天买细尘机的话，会在下8月开始陆续的发货啊。美，我拿下来。OK， 你的 top supporter 一直在 comment。谁？还有谁？我的 top supporter 是谁？叫什么名？这个肯定是你包的。包不好就你包啊，包的还是我只是包一粒而已，老板这里有包的一粒没有。我也想到我已经我知道包是这样来包的，但是我也是包的不美了。其实真正包其实 practice makes perfect 啦。其实你讲在家，我真正忘记了讲包了啦。其实你讲在家啦，做到这样子出来啦，都已经是很好了啦，真的。这个包我手心接的啊，这包你看这松不松啊？你看，对。OK， 昨天我看那个要什么拱住它，刚才你就马上做好了就开。因为我习惯了，如果你要拱住，是因为给它比较比较 stable 啊，给它比较 stable， 就是你如果蒸不好啊，你一打开啊，它很容易会那个怎么缩水啊？是吗？就是变粗粗粗。其实你看啊，这个包啊，你虽然你看啊，这个包不会软，不会硬啊。这个包呢，就早刚才第一轮做的，两个小时了。对，你看到我们的包都还是软软的。其实这个，你看它还有回弹的，看到吗？不要在那包碰，谁要试？我们两个手一直这样动。吃包要把包皮扒掉吗？在自己在家里。你有我想问你啊，你等下我要分享一个故事给你听，你想要听吗？可以啊，我听啊，大家听啊，不听啦。你有问现场整纤维的？很快的。你懂吗？以前我们帮人家照顾一个小孩子啊，像通常我们出去外面吃点心啊，一定把那个皮扒掉的嘛，对不对？他就是吃那个薄皮的，他就是要吃那个薄皮，因为他很 Q。瑞丽啊，很中意吃薄皮。薄的皮啊，你们不要想太多啊，现场的朋友们。OK， 我们讲了，你知道吗？保险你有买吗？有。你有买医药卡吗？有。有买医药卡？有。你是否知道医药卡？我是你的 agent， 你知道我这个问题。你这个
视频当时候没有什么人看，今天会有很多人看。我讲，我们有买医药卡，对不对？你是否知道很多医药卡，很多很多的有不赔的，不没有得理赔的吗？嗯，其中一个什么？割包皮。其中一个对，其中一个就是割包皮，割包皮是没有得赔的，没有得 claim， 没有得 claim 的，对啊，对。医药卡这里等下没有人要吃了，这里。神仙自己吃，来这个包皮你自己吃。啊、你哦哦，你这个故事讲完了。哦，知道一个包皮吗？OK， 所、so, 以今天呢，我们的分享呢，主要就是让大家就是认识多一个产品，就是如何让你可以比较省时间。如果你家里是完全没有 mixer 啊、也可能你想要做烘焙，或者是你想要打造一个比较健康的那个饮食习惯，然后无油烟的那个厨房，你可以考虑这个机器。OK？ 其实很感谢今天Adam 就。被我拉来了，是因为这个很多粉丝说他的 InnoShift 以前他 InnoShift 客户啊就问他，怎样如何用这个 InnoShift 这个机器来做一个面团，对，尤其是打面团啊，他们因为很多人他们要做，因为其实面包哦，你要做面包的话，它是需要很长的时间的，而且你要把那个面包哦揉到有那个触那个面筋啊，有那个手套膜，是需要很长的时间的。但是用机器是三分钟啊。这架机器啊，最让我惊讶的不是它三分钟揉面包团，是什么？这个真正的是那里面有1000道食谱。食谱。里面有1000道食谱，你只要按出来，那食谱就出来，你可以按一下吗？可以啊。你还要惊讶，是你有很多食谱在里面。对，因为我惊讶到我的食谱在里面。对对对，表弟好主意。OK， 这个是我们的 account 啊。OK。他每一个都是专属的，你每个人都有自己的 account 的。OK， 你看还有表弟帅帅的样子在里面，有没？有啊，你。哦。OK， 所以你按 recipe 呢，你会看到他们有很多个 category。Three in one 呢，就是你可以同时间蒸煮，你在下面煮汤，上面蒸东西，这样子咯，就可以是 three in one。所以我大概按里面呢、啊，让大家有兴趣看的可以看到哈。就是你可以一面在下面煮那种蘑菇汤啊，或者浓汤啊，上面蒸面包啊。那sorry蒸那个馒头啊，这种或者做一些这种很多啦，他给你很多 idea 的啊，鸡饭，我下次我的老板很会煮鸡饭，其实这家鸡哦也是可以让你轻松的煮鸡饭，就是它可以一面煮饭上面蒸鸡，这样你就可以同时完成这个鸡饭。哇 ，OK， 然后呢，它还有 OK， 对，表弟好主意就是这个 B D H Z Y 啊 ，OK， 你按进去。看到吗？我的老板的 BBQ chicken wing，、然后还有蚝油菜哦。比较特别的，肯定是不可以少讲的，就是这个 all in one family sauce。你懂为什么这个是这个名字吗？因为那时候嘉豪哦，在你做直播的时候，他就讲这个，所以我们把它翻译成英文啊，就是 all in one family sauce 了啦。表弟含大葱啊。对 ，OK。我都忘记了有这样的酱料。有哎，然后还有。你的食谱有这个含大葱吗？有，没有？有酱蒸。酱蒸酱来的，对，酱蒸酱，只是那时候嘉豪开玩笑讲这个是 all family sauce， 所以我们就把它这样子放这个名字。这个是阿萨姆酱。阿萨姆酱，这个是肯定是不可以少的，这个有中文字的哈，一定要有中文啊！虽然我们的这个是用这英文，真的这个看到吗？所有的东西啊，这一台都不用买表弟食谱啊。哎，不同，不同买表弟食谱是因为要珍藏。哇，珍藏！你要你的食谱上网就可以找得到了，你都每天都分享3道食谱。这个还有谁啊？辛蒂。对，这个就是辛蒂啊。那天有找跟你吃饭。对，我吃饭。哎，老板，你看煮这个阿萨姆酱啊，只需要18分钟，自动帮你煮，在里面自动帮你煮。这个我就有一点点啊，我煮很久。你吃过了嘞？你有 approve 过的这个食谱？对。他煮了那个阿三酱跟那个酱蒸酱真的让我很快，尤其是酱蒸酱那个时候那个味道。OK， 所以我们还看一下还有什么，表弟好主意啊，还有什么来我们看一下。阿三 prawn 哦，煮了阿三酱一定要煮阿三虾的吗？对吗？然后还有这个 chicken with potato 就是马铃薯鸡。然后还有这个是生菇鸡，因为、有人帮我讲话了，最重要里面有18袋的蘑菇汤。18袋的蘑菇汤，你不知道这个 story？ 这个是
Adam 自己的 recipe 放在里面的，就是大家都可以把自己的 recipe 放在这个机器里面，所以它也是一个你很好的储藏你的食谱的地方。传承，对，十八代，难怪叫十八代啊。对，所以你看啊，我们的机器啊，有这个阿三酱啊，你不用怕失传的，因为米奇讲嘛，你教现场的粉丝，所有看你直播的都已经学到你的功力哦。同时间有用这个 Inner Chef 的 user 啦，全部都可以传承你的阿三酱。这个阿三酱啊，是有人啊出钱啊给我老板要卖他，他都不要卖了哎。现在是公开分享给大家嘞，你们知道吗？OK， 所以很多啦，很多的食谱，所以如果有兴趣，大家可以看啊。就好像比如讲你的没有一千道菜，我下有一千道菜。在台湾哦，如果吃不到你的菜啦，他在台湾用着这个 InnoChef 啊，他只要跟着里面的食谱的精量，跟着煮啊，煮出来和你一模一样的味道，一模一样的味道，对。很多啦，对啊 ，OK， 所以今天我们的直播就是分享到这样子啦。有兴趣的话，等下我会看回那个留言，我会私信你啦 ，OK， 所以今天最后啊，嘉义啊 ，OK， 我们的这个嘉义啊，如果谁要买这个刀组的话，今天就嘉义，来338，对，338，一个三支的刀组送一支，一价值180块的。面包刀，那如果你说，我不要，我只是要面包刀也可以吗？多少钱？180块，OK， 所以今天我们的欢乐的时光总是过得特别快，又系时候讲拜拜。最后还是真的感谢大家的点赞分享，还有很多 InnoChef 的一些朋友们，对不对？更加要感谢 InnoChef 的老板嘛 ，Adam 啊，真的是来，谢谢表弟好主意啦，就是你们两个谢谢来，谢谢去。经过今天的话，我相信以后我们可以很多很多的 collaboration， 对，还可以有擦出很多很多的火花，对。最重要，都是可以补补的，成功是靠出来的。哎呀，厉害啊！成功是靠出来的，靠北靠步。你们有没有觉得今天比较吃力一点做到？有，因为你一直没有讲话，平时米奇一直在讲，我们就不用讲这么多话。今天我们两个很绞尽脑汁的一直讲太多话。今天是你是特别多话。OK， 所以最重要就是晚上9点见。不宰哥，为了会做不宰哥，在今天晚上9点，我们深夜厨房见。深夜厨房9点见，拜拜。